being lover or fighter, whatever you desire. Life is like a runway. 欢迎来到兔仔跳舞曲的分解。好，接下来我要分享的这首呢，是我的自编舞曲曲名叫做 Choose Your Fighter， 人生如战场。那各式各样的翻译都有有人说选择你的战士选择你的斗士都可以 Choose Your Fighter。好，那我是把它翻成人生如战场，是非常励志的一首舞曲。歌曲好，那这首舞曲呢，我总共编了2个版本，一个在中级班教，一个在基础班教。好，那现在这一首舞曲要分享给大家的呢是基础班的，叫偏 beginner level 的舞曲。好，人生如战场，右脚起，然后4个8拍，右脚起4个8拍，4面强调，没有任何的加拍跟减拍，音乐不快的那我分解呢会慢慢的说。OK， 我们先进行这首舞曲的分解。一开始呢，前舞比较长，所以我们前舞的部分也编了前舞的部分是4个8拍，又加4拍，有4拍的过门。好，那我们前舞的部分前2个小节我们 stand by 在原地就可以了 ，stand by press。然后呢，后面第3小节跟第4小节我们做简单的前舞的编排，然后第5个小节只有4拍。好，来第3个小节的前舞侧踏，以后慢慢的点过来停拍，停在这里 hold 住，然后再侧踏，慢慢的点过来 hold 住。好，接下来这是第3小节来第3个前舞第3个小节，我们先数拍，3、2、3、4、5、6、7、8。好，第4个小节往前 Pleasy walk， 优雅的往前走，前交叉停拍，再左脚前交叉停拍。好，这是4、2、3、4，然后右脚做 V 字步出去，5、6、7、8，然后5、6、7、8就好。好，来第2个小节数拍，不是第4个小节，前舞的第4个小节数拍 ，Pleasy walk 开始，4、2、3、4、5、6、7、8，然后就在这边第5个小节有4拍，很安静的4拍，你就在这 stand by， 右脚 stand by， 准备要出去就好了，5、2、3、4拍，4拍动作就在这里。好，那你可以做一点其他的动作。OK， 好，来，我们前舞的部分做一个比较完整的数拍。来，前舞的部分2个8拍，再加4拍，预备，开始，3、2、3、4、5、6、7、8，4、2、3、4、5、6、7、8，5、2、3、4。好，准备就开始战场舞曲的分解。好，右脚起，4个8拍，4面强跳好，右脚第1个小节先侧踏并，侧踏并以后侧掐掐，侧掐掐之后，左脚请你前交叉摇回，前交叉摇回以后做一个恰恰转，好，恰 say turn， 恰恰转身到这个地方，左转90度。来，第1个小节我们数拍。好，第1个小节开始，1、2、3加4、5、6、7加8。好，总之要转90度。好，第2个小节现在重心放左脚上，出右脚，前摇回，前摇回 ，forward rock and recover， 以后退并进，做一个 coaster， 退并进 ，coaster 退并进，左脚踏转，右180度，踏转 pivot turn， 踏转右180度以后前掐掐 forward shuffle， 前掐掐到这里 ，OK， 好，来第2个小节数拍开始，2、2、3加4、5、6、7加8。
好，第3个小节我要做侧摇回 ，side rock and recover， 侧摇回，然后后旁前 ，behind side close， 后旁前。再来换左脚侧摇回 ，rock and recover 之后，好，不是后旁前了，我要做，你可以说是后旁前，也可以叫后水手转身，转左90度。Sailor，turn， 转到，现在又回到12点钟方向 ，Sailor，turn 过来 ，OK， 来第3个小节，刚刚是前掐脚，好，第3个小节开始，3、2、3加4、5、6、7加8，好，到这里，第4个小节做直踵步，好。直踵步，好，注意一下，我的直踵步是右脚前点以后踏上去，好，这个是直踵步 ，toy struck， 之后马上转左90，换左脚 toy struck， 好，这是2次的 toy struck 直踵步，好，再一次哦，第4小节，4、2、3、4，好，最后结束它。请利用爵士方块，爵士 Jazz Box 5、6、7、8爵士方块就可以。来，第4小节我们来数拍。好，刚刚后水手左脚应该是前交叉的位置。第4小节开始，4、2、3、4、5、6、7、8。好，这一首没有任何的加拍跟减拍。Choose your fighter。好，人生如战场。我们连续的数拍的方式呢，我会从前5的部分开始，从音说第3个小节开始。好，3、4，然后第5个小节4拍，过门，安安静静在那边等着本舞的重新开，本舞的开始。好，然后呢，我们进入本舞以后，做2面墙的连续数拍。OK， 来，我们来做连续的数拍。好，来。前面2个，记得前面2个8拍 stand by 在这里就好了哈。好，从第3个小节开始，5、6开始，3、2、3、4、5、6、7、8，4、2、3、4、5、6、7、8，1、2、3、4，然后进入本舞开始，1、2、3加4、5、6、7加8，2、2、3加4、5、6、7加8，3、2、3加4、5、6、7加8，4、2、3、4、5、6，第2面墙，1、2、3加4、5、6、7加8，2、2、3加4、5、6、7加8，3、2、3加4、5、6、7加8，4、2、3、4、5、6、7、8。以上是我们的分解跟连续的数拍。